要放在中间，蛮很好。力量要有力，把那个反过劳的这个心声要用力的粗一点。大笔一挥，白底黑字的布条怨气很重，强烈的表达出来。可以了，这个屁。欺压劳工公德的屁，反对劳基法修二。工会代表集结，有人写布条，有人做手板，就是为了12月23号上街头反对劳基法修二。间隔的11个小时呢，可以到8个小时，这明显就是劳工会过劳的一个现象。最会沟通的，而且他说呢，接下来应该大家都要上街头，对。欺压劳工，我们当然要上街头。劳团号召上万人，超过50个工会、公运组织大动员，对比蔡英文执政前领军反马。2009年反失业游行，10个劳团挺蔡主席；2013年五一大游行，30个劳团赞叹小英。但当年挺英阵线，来到2017全变反英大军，催生抗议的灵魂人物，可不能漏掉劳工口中的赖功德。3万多块钱，跟他比猴，我们第一线的造福员，把它当作是一个功德台湾。台湾大造。有劳工过劳死，我加工哈几乎没有了。功德台湾，有你要了解一本相同，可能有病。功德。清德无上师变赖奎新封号，因为积劳成佛，连没了七休一都成为官员口中机甲招数。劳工如果想休假，譬如说他想要到美国去玩，可能要5天、6天或者8天。这个假要怎么来呢？进入职场，他可能一开始他的收入不高嘛，自然而然他也会想要加班。劳团哀叹，蔡政府扔头轻棍。劳工本来就是我们民进党心里最软的那一块，最软的那一块。显然，我们确实是他最软、最好吃的肉。劳工黑箱里。民进党。